大家好，欢迎收看技术员的工具箱。这个视频是上个视频的一个补丁这个视频的主题是介绍如何为 Visual Studio 环境下的项目引用 TensorRect 和使用它的 OCR 功能。那我们从新建项目开始。我使用的是 Visual Studio 2019版本，那用更高版本的配置应该是没有差别的，较低的版本可能需要一些额外的配置。项目模板选择 C# 控制台应用程序，控制台程序的项目结构要简单一点，方便用来进行一些测试。OK， 名字叫就随便取一个名字。创建。新建好项目后，接下来需要引用 TensorRect 的库，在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项目上右键有一个管理 NuGet 程序包的选单。除了这里之外，还有像在菜单栏项目菜单下面也有管理 NuGet 包。点击后会弹出当前项目的 NuGet 包管理页面，在浏览这里搜索 TensorRect， 第一个就是这第一个下载量最多的这个就是。在右半边的界面里可以选择希望安装的一个版本，可以安装一些老的版本。那我们选最新的4.1.1 的这个版本，然后点安装。点安装之后，它除了会提示它的主要的这个组件之外，它还会显示呢，它所依赖的组件。那我们这边不管，点 OK。安装完成后，在左边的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里面可以看到多了2个文件夹，x86和x64，那分别是32位系统和64位系统对应的动态链接库。之后我们程序就可以去引用这些库。这些库提供了它 OCR 模型的一个框架，光有框架还不够，那我们还需要有已经训练好的数据来初始化它的模型。在这边往下拉呢，可以看到一个项目 URL 的地址，我们点击，这是它官方的一个 GitHub 页面。那我们拉下去看 README， 在这里提到需要下载语言数据文件，我们点击 OCR 的项目页面里，记得应该在下面。需要 Trinity Data File 来支持它的引擎再点进去之后，它会跳转到一个 Data File 的页面。这里可以看到它提供了3套方案。第一个是老版本的识别算法和 LSTM 它那个 RNN 模型并用的方案。第二个是只使用 LSTM 的方案这个方案备注的是 best， 最好的。第三个也是只使用 LSTM， 但它的 enable 要比上面这个 best 这个要精简一点，这个标注的是 fast， 最快的。我测试下来，日语和中文最好还是用中间 best 这个。那因为像日语的文档中特殊符号和汉字特别多，用其他2个的识别效果有的时候不是很好。英语的话倒是用 fast 的这个就够了。点进去，找一下英语的数据包，应该是 ing， 是这个。在这边有一个 download 按钮，点击下载。我把下载好的数据包放在 D 盘的一个路径下面，顺便还找了2张测试用的图片，现在就可以在程序中呢用这些已经训练好的数据来初始化 TensorRect 它的 OCR 引擎了。OK， 回到项目
首先using 引入它的命名空间 tesseract， 这个我删掉。声明一个变量，来记录一下数据的位置。然后声明一个 tesseract engine 对象。使用它数据包的位置以及数据包的名称来初始化它的 OCR 引擎。我这里使用的是英语 Fast 的这个数据包。tesseract 它提供了一个专用的图像的类Pix， 可以直接用它这个类来加载图像。Pix 通过本地的文件 data piece。找一下。这是之前准备的那个英语的测试文件，然后使用它的 OCR 引擎处理这个图片。它处理返回的是一个配置对象。这个也是它专用的配置对象，返回的是一个页面对象。这个页面对象里面包含了这张图片的一些各种它处理得到的一些信息，可以从它的这个配置对象中呢再获取其中的文本信息。这个返回的是一个字符串。那么最后将这个字符串打印出来，看一下效果。程序运行，可以看到它返回是 ABCDEF， 看一下原图片这个肯定是没问题的。OK， 那我们再试一下那张日语的图片，修改它引擎初始化使用的数据包，日语是这个 GPN base 的这个。它图片的对象，给它对名称改一下。程序运行。这里他抛了一个错误，他说没有办法打开它这路径下的日语垂直的训练数据。它的数据包中呢，日语的部分呢，除了水平数据呢之外，还有一个垂直数据的部分呢。因为日语的排版的一些关系吧，所以如果想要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功能的话，还需要下载日语的垂直数据的训练数据啊。那我这里没下载，所以才抛了这个错误。它字应该识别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准备这个图片是文字是水平方向的嘛，这中间多了很多空格。这些空格的话，可以通过对它返回文本的一个后续处理呢，可以去掉这些空格。OK， 那测试没问题。像这种标准的文本呢，直接扔给它，它的识别正确率还是比较高的。
但是一些书写比较不标准的，或者说排版比较乱的文本呢，如果直接扔给他的话，他可能会在他内沃里面转好几圈最后也出不来。它这个还是比较有局限性的。总结来说 ，Tesseract 的 OCR 它的配置相当的简单，识别正确率很高，速度也还可以。那最重要的是它是离线的，而且是免费开源的。缺点呢，其实谈不上啊。那未来技术突破了，说不定会有全方面更加优秀的文字识别方法。好，这视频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那我们下次再见。